我们玩飞得钓啊，需要一定的频率来做窝，就掌握这种抛竿的这种节奏啊，让这个鱼形成一个聚集的一个效应。那么有时候，我们钓着钓着，然后钓累了或者忘了，你那个节奏就断了。那么，准备一个这种闹钟，一种就是计时闹钟，可以很好的解决这个问题。前期我们可以设定5分钟一竿，那么后期可以10分钟，然后轮着来。那么5分钟一竿，10分钟一竿这样子。这种闹钟是倒时闹钟，你看我这里设了8分钟、9分钟、10分钟这样子。那开始的时候它就这样读秒，倒时读秒。那么到0分的时候它就会响铃，提醒我们该换饵了。那么我现在采取的一个抛竿频率就是5分钟。那么我先把它归零，2个一起按是归零。那么我这里先设一个5分钟，5分钟，然后开始，然后5分钟之后它就会提醒我重新换抛竿，不管有没有鱼都要按照这个频率来做。那么抛个10来20竿，我们又可以重新再设另外一个时间来做一个频率抛竿。有好多可能没有接触过飞得钓的钓友啊，感觉你用抛竿来打频率去做窝，觉得是不靠谱的一件事情。其实不是这样子的。那么我们飞得钓呢，其实跟我们的手竿是很像的，它属于一种远投定点的钓鱼方法。那么这种方法呢，它唯一做窝的方式就是通过抛竿，通过频率抛竿，来做一个定点的窝。那么在我们频率做窝的过程中呢，那么鱼呢就很有可能就会很快速的可以被我们这种不断投饵进去的这种状态啊，吸引进我们的窝点。那么飞得钓其实就是一种快速的钓鱼方法，是你想在短时间内快速的钓到鱼的一种非常好的方法。那么这种方法适合我们城市一些上班族啊，一些就时间没有那么多的一些朋友去玩的一种玩法。你可以用半天时间啊，或者用周末假期啊去玩这个飞得钓。那么你不需要做一个很大的窝去长时间的去守这个窝。那么这个飞得钓它的应用是我觉得是非常广的，它适合很多水域，它可以适合静水，它也可以适合流水，它适合鱼塘，也适合湖泊，各种情况它都可以应付。这我觉得飞得钓是一种非常广谱性的一种钓法，也是非常灵活应变的一种方法。它可以让我们去到很多地方，可以钓到很多鱼。就我之所以对这种钓法情有独钟，就是因为它的适用性非常广，它不挑地方，基本上好多水域它都可以用。它没有那种地域性，就基本上是东西南北什么地方都可以用。那它倒数完之后就会闹铃，那么我们按这个键，它又会回到5分钟这个数字。那么我们再按开始，它又可以进入下一个时间循环。这个闹铃是非常好用的，来提醒我们做一个频率抛窝的一个提醒，非常好用。